花跑哪去了？哎，陈姐，危险！换你现场。关你什么事儿？他又不咬人。31个即将成精的狗子。我要去打球去了，你上来看点东西。看住了，有人拿咱东西，别忘了狠他，知道咋狠吧？你要碰着他打不过的，你就大点声招我，听着没有？你先演一个，我听听。行了，别喊了，我知道了，我去了啊。哎，对了。眼镜在水跟前的，你拿车来一堆看着。这哪是个狗啊，这分明带个小孩出来的嘛，智商相当于几岁你们说了算，我打球去了啊。下回再不听话腿给你打折的，听不听着？又打小花。媳妇，我没打小花。不行，你问小花。小花，我打你了吗？哎，你干啥呢？你怎么能这样呢，小花？你诬赖我！哎呦我的妈！我问你俩，妈妈不在家，你爸在家干啥来着？玩手机，玩完手机呢？喝酒去了是吗？是吗？啊，是啊。那他喝成啥样了？你不说是吧？元宝，你爸在家喝成啥样了？啊，喝成这样了，回头我骂他啊，打他啊！啊，行。嗯？再见的妈妈，今晚我就要远航。这啥呀？这是啊！走！啊！小贝，你刚才说的啥呀？再来一遍呗。不是这个，就是嗷呜那个。赶紧的，快说！哭哭哭，一天就知道哭，不就是说你两句吗？啊，给我闭回去！咦，没完呢是不是？嗯，老冯吗？今天晚上来我家吃狗肉。你看看这垃圾袋，是你进来翻的吗？谁让你进厨房的？你耳朵呢？耳朵呢？出去玩？我说出去玩，你耳朵就竖起来？垃圾袋是你弄的吗？你又不听了是吧？出去玩？是你弄的吗？嗯？这垃圾袋是你弄的吗？出去玩？哎，干啥呢？快吃，待会儿凉了。那有什么好吃的吗？粥多好吃。我要吃粥的吗？我点那么多，先把这。
哎，你看就没那么好吃，而且我们不是点了一份炒鸡蛋吗？哎，干嘛了米？别了米，别！哎呀，我去！哎，不好意思，哥们儿，没打扰到你吧？没事，我也喜欢狗。谢谢叔叔吧。又搞什么路？哎，中小了。喂！真不错，谢谢啊。哎，我不唱，我傻狗。小黑，回来，小黑，我不说你了。小黑，回来。每天拉了个脸干啥呀？你再跟我叫唤，你有什么烦心事吗？啊，你还不乐意了？你瞅你长得跟个猪似的，肥猪扁胖五大三粗，你像个小朋友吗？真的，我现在都瞅不着你脖子在哪儿，你根本不想胖啊！250，再说一遍。哎呀，真棒啊，真棒！哎呀，你快过来把酒一口吧！啊，把酒！哎，把酒！来了，大哥，来，给你吃个鸡肉来，好吃吧？你知道咱今天为啥吃鸡不？啊，来，再吃一个，因为这只鸡残了。你说咱明天吃点啥，小花？哎呦我的妈！不吃了，啊？哎呦我的妈！咋的呀？我就没见过一个你这样的狗，不让上床睡觉就板个老脸，快别整事了，上来睡吧。你看往那一爬吧，你可会享受了哈！摊你这货，我都要血命了我呀！你能听懂我说话吗？明白我说的意思吗？那等下按照我说的去做，知道吗？不要张嘴说知道了，张开嘴说知道。你说竭力知道。那杰利知道了吗？我给你说多少次了啊！吃饭就是往地上扔，不知道扔垃圾桶里的吗？你一点活都没有。有人。测试一下，如果家里只有三桶罐头了，我把这三桶分别给了他们三个。分完后，我告诉他们仅有这三桶没有姥姥的，然后我跑开等着看结果。然后，他看了一眼确定没分到罐头的姥姥。来啊！给大家看一下我家狗的绝活啊，准备好了吗？立正！葵花点穴手！哎呦我的妈！
刚才说什么？再来一遍，再说一遍。啊、不是，不是这个，你刚才说的那个，什么二屋那个？说呀。哇吼！脸伸过来，给我打两巴掌。好，滚，你可以回去了。哎，吃不下了。这风风火火的干什么去了？雨纷纷。胖子，你听我解释，我不知道你想吃。玩累了，你这是要睡觉了呗？上来睡吧。哎，等会儿，你脖子上整个圈，你咋睡呀？拿下来呀。你看我干啥、啊、睡不着赶快给我让地方啊，我还困着呢。哎呦我的妈。你知道你是狗吗？那你知道你是边牧吗？你是不是只知道点头啊？那我问你啊。我还没问呢。妈妈美吗？ And you know you say to goYou don't know I love you so. 又干又。哎呀，你把头凉成傻了。傻就傻呗，一个狗哪能知道干净埋的呢？装上就行。啊、哎呦我的妈！从现在开始，你的名字不叫奥斯卡了，你叫傻帽，记住了吗？奥斯卡上来洗澡了，上来洗澡，快点的，奥斯卡，傻帽，哎，傻帽来，傻帽，奥斯卡溜溜去啊，走啊，小伙子。奥斯卡，傻帽，傻帽出来，来，傻帽出来。啊，你叫傻帽啊？你不叫奥斯卡，你叫傻帽是吗？啊，笑死我了！来握个手，来，傻帽。啊，傻妹儿，傻妹儿你好，傻帽。小傻瓜。